看我们的田野，好看吧？这边的一大片有料植物地，昨天还散发着风，今天风太大，香味是闻不到了。草丛里以往是有蘑菇的，现在也没有看到。今年的这个蘑菇也没有看到。红雨伞，看到了吧？刚才这里很多鸟，现在都没有了。只能看田野了。看那边的天空颜色，看到没有？这是没有调色的。出门的时候发现黄彤彤的，现在觉得里面泛着一些粉红。昨天晚上凌晨了，12点半了，看到阳台外面的天空厚厚的，实在看不透那个天空有多厚的，多厚的笼罩，就像沙尘暴笼罩了地球一样。看到这个自行车了吗？躺在这里，估计都1周了吧。不明白为啥。昨天还看到了一个吸尘器的头，搞不清楚是情绪不正常还是大脑不正常的人把他们扔到了这里，或者只是生病了。老米总是这么宽容的，说遇到什么事儿、什么人，都应该想到有可能他生病了，这样就可以有同理心了。这会儿他生病了，他自己生病了。昨天捡了一天石头，冻坏了，在家里猫着呢，咳嗽。昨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栗子给他抹上了好多的风油精，在脑门上、鼻子上，让他好好睡觉。栗子自己已经抹了好多天了，因为觉得不对劲儿。昨天他捡了一天石头，严重了，他还非说是早晨起来就觉得不对劲儿，就觉得生病了。看这一条。1、2、3、4种小松鼠，4种小松鼠，1、2、3、4种小松鼠，远处一种看到吗？一样，4种小松鼠中间的道路，和刚才拍鸟着那个时候的道路都是泥泞的。昨天晚上栗子以为鸟来了，快看鸟。昨天晚上栗子以为会下很大很大的雨，因为那个云层太厚了，像把地球包裹住的那个云层。虽然以前在故乡偶尔会看到，但是在这里却是非常少见的。这会儿终于天空开始有一些稀薄了。昨天晚上的浓云没有下来雨，不知道是什么状态。看到这一朵云了吗？看到了吗？好看吧？像个啥呀？它像个啥呀？像不像悬停的一些家伙事？看鸟吧，看天空飞过的鸟，看我追逐的鸟。好，吹风，吃好了饭赶紧跑出来换气。老米是饭前出来换气的，他换好了，现在轮到我了。好，看到这天空的太阳，好了，多美呀！